好，天突然又冷起来了。其实也不是突然就冷起来了，到了时候了。水到自然成，天到自然黑。所以咱们继续聊咱们刚才的天好，儿，继续。继续聊这个天儿。先喝一口咖先啡，喝一口。然后待会儿我们转移到另外的地方，行。舒舒服服的坐，看看这边的风景。看看。这个做的真不这个错。泡沫不错，很这个细。人做的很不错。好多咖啡店，很可惜。咖啡也好，东西也好，机器也好，就是没有用心去做。他没有赋予它感情。对。或者说不精，或者说做什么东西，我觉得都应该特别的挑剔。如果你做的是这一行，你就要做的挑剔。真的。把鼻子转过来一点。好。这样可以不看到你的名字。好。大家都知道你的名字是朴树，朴的朴，树的树。那个是刚才另外一个人，他写错了。对，没错，发错杯子了。发错杯子了。待会儿咱们坐到那边。哎呦，哦，小心。天翻地覆，天有不测风云。天有不测风云，咖啡也有不听话的时候。这忽冷忽热，怎么办？真是，不光是孩子这么捣乱，哎呦呦，真是。本来以为只有小孩子难办。所以怪不得人家说六月的天，孩子的脸。真的是。说变就变。就是，现在是，四月的咖啡也开始不听话了。不错，没关系。本来呢，人间最爱四月天。对。杨花三月下扬州，烟花三月下扬州，那就杨花三月下烟州。杨花三月下烟台。哎呀，还是去烟花柳巷要逛一逛。真的。这边的景色还挺好玩的。做事要专心，生气要专心。你看，又喝咖啡，又照相，又拿东西，还要洗碗。验证了这个不专心。对，什么事情都做不专心。对。那就专下心来喝咖啡。专下心来喝咖啡，别想着再走。好不好没关系，只要用心喝，就能把它的好味喝出来。对。或者品出它的不好的味儿。好，这样一说呢，我就品到它的独特之处。正确。好，让风量吹一吹，让丝巾飘一飘，然后让它有一点，这个，让这个死物的它，宝盖头的它，也有它的生命。用一首诗，黑色的长发飘起来。我记得好像有一首歌还是什么，没有，我只记得有什么乌溜溜的大眼睛，透过你的太多了。算了算了，这种歌词就像，吃柳条拉筐，肚子里现编的，雅俗共赏。对对对。阳春三月下里巴人一起上。就说到刚才这个，你要做那件事情一定得精益求精。对，你每一次你都得有一个超越自己，你别指望着做了一次以后就能够躺在这个成绩上就睡觉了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因为你已经失去了快乐。要吝啬，要讲究。嗯，做事情要特别的，跟自己过不去。正确。没错，你看画家画一幅好的画，跟自己过不去。你觉得自己已经有100分了。可是呢，第二次再做的时候，你一定想要做到120分。可是你还是能够达到120分。我去年在做一个小小的书，小册子，就老跟自己较劲啊。对，
我觉得已经印到很有这个古香古色了，嗯，可是印出来以后都江湖都糊好了，什么都好了，绳子都系好丝带了，我最后才，啊，我没有从后面印起，还是从前面翻的。走过去怎么讲，这里风太大，就像这个就像那个周瑜被一个风刮到他的脸上，他马上又吐了一口血一样。嗯，那时候的感觉就是那个。诸葛亮是事先而知，周瑜是事到而知，曹操是事后而知，还有谁呀？是蒋庆还是蒋干呢？事后也不知，被人杀了，鲁肃事后不知。我们老师讲这段故事的时候特别好玩，你给我拿着。周瑜，诸葛亮事先而知，诸葛亮事先而知，事情还没出来他自己就先亮出来了。周瑜事到而知，事情刚一发生他一下子就知道了。曹操事后而知，这事儿都发出去了，哎呀，出了事儿了。最后那个是哪个坏蛋哪个笨蛋事后还不知，事后还不知，鲁肃，鲁肃把他杀了还不知道。哦，这个不是他，不是，不是他，不去管他是谁，不管他是谁，中国历史不知的太多了，太多了，说不定我就其中之一。对对对，事后不知的人太多了，都不知。你我都常有这样的事，一点不错。天使和魔鬼不管是什么，谁都会有这样笨蛋的时候，谁都有机会。这里挺好的，走，我的这个已经喝光了，喝完了我去扔。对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好，曲径通幽处，禅房花木深。可惜，可惜，此路并不曲。也没有禅房。云都是俗人的。不要以为自己不俗，我们也是其中之一，就是一个大俗人，一点不错。高山流水，接下一句，高山流水对牛弹琴。高山流水对牛弹琴。以前小时候我就觉得，那个不是说雷锋那个吗？又忘了，又忘了。雷锋。对。他们往那边走。自扫门前雪。忘了，不说了。反正是。中国这个古诗，这个七律的诗，你这一句的上句总能碰上下一句的下句，就特别好玩，一点不错。而且呢什么、那个、比如说红军不怕远征难，下一句咱们该想一个新的了，想新的。万水千山鸟飞绝。对。哎，这边真好，真安静，这样好。两只黄鹂鸣翠柳，两袖对，一行白鹭上西天。这边真安静。今天这样聊聊天，我也就不那么不高兴。一开始是真的是不太高兴。其实有的时候这种高兴不高兴啊，不要跟自己老过不去，不要老纠缠于那种不高兴，忘了，分心了，就没有了。对，不专心。刚才正在生气，好，有一个人打了个电话，连生气都不能专心生气了。对，就是你说，对，现在聊聊天，谈谈高兴的事情，生气的事情就忘了。所以要相忘于江湖嘛，相忘于江湖，对吧？真的，何苦在那里死守着，然后还要在那里相濡以沫？不是不好，只是有点在那地方不断的撕咬着，
撕开伤口舔血。你那个是说的是不顺的。哦，我不顺的。哦，好，那就是温情翩翩。两相，嗯，两情本是，又忘了。这两厢情愿本来是好的，你不让他撕扰也不行啊。那是他肯定会在一起，嗯，看缘分，看缘分。嗯，看，挺好玩的。呀，明天还要起大早，嗯，每天都要起大早。星期四，我那天就去上班的时候就说，哎呀，又要上班了。放了一个假，放的心都散了，都回收不回来了。嗯，可是，一节课一上完，可是你感觉就回来了，龙精虎猛了。对，嗯，所以还是要刺激的。感觉回来以后呢，然后中午去那个办公室休息，办公室的地方，别的老师、别的同事也是，嗯，哎呀，真不愿意。大家都在说，其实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如果是受苦，不光你一个人受苦；如果是快乐，不光你一个人快乐。如果你快乐，别人苦的话，那是你的福分。如果别人快乐，你受苦的话，那是你的缘分，也是你的福分。正因为到最后会变成你的幸福，变成你的幸福。因为别人到时候，因为你把你的坏事、把你的苦都给熬尽了，就该剩下的就是好的了。剩下的就没什么苦了。对，这纯粹是一个数学概念。嗯，你把它负的方面都给磨尽了，就只剩下正的。这个嘛，我到目前为止我还没这个信心。关键是从小数学就学不好。哎，我们等他一下吧，我们到后面。还在这儿，柳绿花丛。就光是看看这个景，心里也舒服。不要不要沉眠于自己的 video， 不要天天去看。不要太自恋。拿得起放得下。行。大姑娘今天赏脸让你看了就得了。对，以后我们会越做越多。多聊一聊，要有这种，嗯，要这种思维的走向，要大致相同的。对，就才能够有这个一唱一和，捧人儿和逗人儿。对对对。你不就是跟我一唱一和吗？你还跟谁一唱一和呀？是，你说也跟别人一唱一 和，我容得了你吗？这话此话一出，真的此话一出就有二心了。此话一出，惊天动地，真的二心就听出来了，真是不能两相依，真的，真是不能两相厮守，一点不错。行了，这句话我算懂了。你看有只狗还跟那儿溜着，多舒服。这块你看这个，可以走过去，可以走过去，可以走过去。踏草坪吗？对对对对，踏草坪。你要踏吗？还是从那儿走？好吧。这么新的鞋子哦，这么漂亮的小鞋子。哦，原来是这个原因。对，爱上你了。是。你说是表扬你呢，还是批评你呢？被狗爱上了。在美国可能是表扬，就是在中国，在中国被狗爱上了。对，被狗爱上了。哎呀呀，他好像在这里要新修，以前是和一个日本的一个城市的一个什么友好城市，现在不知道它的构造。友好城市，这是以前的一个小花园，不知道现在要建成什么样花园。可能是把那个花园再给更能弄得更漂亮，或者怎么样。
但是好的是他没有做别的东西，我估计还是在做水，有一点像是放一些水的东西，有点类似。嗯，遇水而活嘛，就有风水了，风已然有了，就缺水。水了。对，嗯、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那东风以来，只欠这一滴水。这就是为什么每家每户在做这个风水的时候，它有点这个流水的声音，对，其实是为了让人有一种宁静，有一种宁静，又有一种动，在动中有一种静，动中的静，对对。其实真正什么声音都没有，是一种非常可怕的静。如果你要去一种那种真空中的那种静，有的时候你去有的教室里去，我们不说教室吧，办公室、教室、某些地方、某些场合，对，说吧，对对对。然后它静的，你就那种鸦雀无声吧，是屏住呼吸的那种鸦雀无声，那就很不对，那就很害怕，你就好像一喘气儿，你就觉得肚子每天都是在收着那根筋，不舒服。现在还记得我在初中的时候，有一次老师刚噼噼啪啦说完了一顿，全班鸦雀无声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叹了一口气，结果又引来了更久的噼噼啪啦，所以呢下了课以后我就成了全班的众矢之的，谁让你叹气的，结果让老师噼噼啪啪乱说一通。确实，他不知道是谁叹的气，关键是、哦、要知道你的平常也没有这种作恶的作恶的前科，平时天使没有这种前科，怎么可能是我呢？结果以为是哪个坏蛋，真是。其实好人在别人不注意的时候做出来的坏事，要比坏人做的更坏、更有效，一点更有影响力。对对对，嗯。来，咱们看看几点了，我可能要走了，要去接儿子。我也差不多了。嗯，好了，今天聊得不错。今天质量很高。嗯，其实每天就有这么一点点时间，五分钟、十分钟。嗯。而且这个东西，抒发出来是一种非常快乐的事情。你一旦抒发出来，把自己心里的东西抒发出来，就觉得特别舒服。就好了。嗯。好。看看天，几点了？7点整。明天咱们接着聊。再见。